你去哪里偷吃的？你自己说。啊？你看看你那死样。就没做过什么好事，我跟你说，再这样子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？你看你一样咬一口，一样咬一口，你看，整袋我都不知道你去哪里偷的，你，又装死又装死。起来，出去玩。吐啊！吐，吐了，你还咬住干嘛？反正不能吃啊！今天把我告诉你，我把那所有红薯全部煮了，全部塞给你吃。吃不完的话，把你称斤卖了。我跟你说，走，出去玩。走了。不要脸，还咬着红薯，还咬着红薯，还咬着红薯。吐。臭不要脸！你吐啊，给我，给我，给不给？就知道他的脸皮厚，跟脸皮厚。好了，还咬着，还咬着，可是臭不要脸。